啊，卡塔尔这回受委屈了，转头卡塔尔首相就飞到华盛顿和特朗普就见面去了。特朗普啊也是很给面子，在白宫组织了一场规模盛大的晚宴啊，就等于说先请人吃点好的，对吧？这安抚一下。陪着特朗普一起见卡塔尔首相的是特朗普的中东问题特使威特科夫啊，这个人是特朗普的铁哥们儿。那当年啊开发房地产的时候，这俩人关系就很好。处理俄乌冲突问题也是威特科夫一直在帮忙，所以你看啊，特朗普在面子上起码是给足了啊。至于俩人在国宴上说了什么，这咱就不知道了，对吧？美国媒体那边也没有报道，其实咱也能猜出来，特朗普肯定是以安抚为主，就告诉卡塔尔说，哥们儿你消消气啊，你看你们这被偷袭的时候，那不是也没有卡塔尔公民被打死吗？那被打死的不都是哈马斯成员吗？你们那栋建筑被炸了没关系，我特朗普出钱，我帮你修个更气派的。然后你们卡塔尔来美国投资，我给你们减少啊，不用投资那么多钱了，关税再给你们降一降，你们就别去报复以色列了，给我特朗普一个面子行不行？所以啊，这就是特朗普现在第一个要干的，安抚一下卡塔尔。那特朗普干的第二件事就是敲打一下以色列啊。13号那天啊，联合国罕见的通过了一个谴责以色列的决议。美国这回啊，竟然没投反对票，朋友们啊，这么多年非常罕见的一次啊，因为次次他都投反对票。其实就是美国在联合国大会决议里面表达一个态度啊，这就算是对以色列一种敲打了。意思是这回你以色列啊太过分了，卡塔尔是我在中东地区的盟友，你就算打击哈马斯也不能派战斗机直接飞出去炸呀！啊，你以后自己注意点。这是美国强硬的一面，但是不管怎么说哈，那以色列那是美国的坚定盟友，中东利益又跟美国关系非常大，所以美国不可能坐视不管。所以接下来就是特朗普干的第三件事了，外交行动啊！你看美国国务卿卢比奥直接飞以色列去了，打算就中东安全问题跟以色列沟通一下。所以现在啊，美国也挺为难，是直播啊？怎么有人觉得我不是直播吗？美国挺为难，一方面要告诉以色列你不应该这么干，一方面还继续给以色列提供先进武器啊，要不然那些阿拉伯国家联手对付以色列的话，美国的利益不也受到损失了吗？现在是晚上19点03分直播啊。所以你看啊，卢比奥这次去，他还会跟几个阿拉伯国家进行协调。其实现在美国和以色列对于哈马斯的态度不太一样，对吧？美国的意思是啥？就只要哈马斯对你们以色列不构成威胁就可以了啊，不用说非得赶尽杀绝。但是以色列不行，以色列想法是啥？哈马斯一个人都不能留，必须给我彻底消灭。你看哈马斯前段时间为啥派人去卡塔尔？不是说哈马斯要跑，而是当时哈马斯要去卡塔尔商量停战的事儿。哈马斯虽然在加沙地带处境很艰难，但是一直在坚持。那前两天还有个视频放出来，说有一位哈马斯战士拿着反坦克地雷爬上了一辆以色列的坦克，然后把地雷引线点着了。这个哈马斯战士转身就跑啊，大概5秒钟之后地雷炸了，坦克的炮塔都炸飞了，坦克里面一共4个以色列士兵全被炸死了。这说明啥？说明哈马斯虽然被以色列围剿2年，但是现在他还有能力反击以色列的进攻。内塔尼亚胡现在希望美国能尽量多的提供援助。怎么的？还有人威胁主播？怎么他威胁啥了？我看看威胁啥了？说啥呢？啊，威胁我？什么录播？闲云野鹤，你搁哪儿？你谁家的？你就说我来录播，还给我取关？你赶紧取关我，给踢出去，拉黑，让他以后再也看不着我直播。啊，说我录播，我从来没有录播，你看谁看录播看习惯了？来，朋友们啊，来，咱说，其实如果看特朗普本人的想法，他对以色列肯定是完全支持的，甚至他之前还主张把加沙地带老百姓给迁走，然后在加沙地带建个旅游胜地。特朗普自己都发过吗？里面盖上沿海的别墅区啊！特朗普真妥妥的地产总统啊，把加沙地带都当成楼盘了啊！但是要做到这一点，那以色列首先得把加沙城打下来，对吧？把哈马斯消灭掉。问题是现在以色列用了2年都没把哈马斯彻底除掉。那特朗普如果不管不顾了，彻底倒向以色列的话，特朗普也会面临国际上的压力。所以我觉得踢出去了行，踢出去拉倒吧。所以我觉得以色列的企图短时间内不可能得逞，哈马斯肯定还会继续反抗以色列的侵略所以真的朋友们，我现在特别想跟那些中东国家说一句心里话，就你们这些国家网友，就现在有没有看我直播的有的话帮我跟你们国家的高层说一下，你们这些中东国家真的
我不知道说你点什么好啊，你们是天真呢还是傻呀？都2025年了，还相信美国人啊？我就问你，你美国人现在还靠得住吗？9月9号那天，以色列军队出动了10几架战斗机空袭卡塔尔啊，说是打击卡塔尔首都多哈藏身的哈马斯领导人。事后，美国总统和特朗普第一时间就赶紧撇清关系了啊。特朗普说了，美国政府只是提前几分钟才得知以军空袭的消息。白宫发言人还说了，特朗普在得知这个事情之后非常生气，因为以色列人啊没有提前通知他，所以他感觉被蒙蔽了啊。我刚才讲中东这一段啊，这一开始就说了，对吧？今天的最新消息啊，美国媒体都说了，特朗普早就知道了啊，还在那装相呢。真的，这些中东地区的阿拉伯国家啊，我真应该问一个问题啊，通过这件事情，难道还觉得美国值得信任、值得依赖吗？前天卡塔尔首相访问美国啊，当时特朗普是在纽约亲自招待了卡塔尔首相。毕竟卡塔尔被美国的盟友空袭了，那多多少少得表示一下歉意，对吧？然后特朗普向卡塔尔就保证了，他已经给内塔尼亚胡打电话了，要求以色列政府承诺今后不再袭击卡塔尔。结果呢，特朗普这个电话啊，前脚刚打完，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转脸不认账了。他说了，只要哈马斯领导人还躲在某个阿拉伯国家，以色列就会对那个国家实施定点清除式的打击。以色列驻美国大使说了，说9号那天的空袭没能得手，哈马斯领导人侥幸躲过去了，但是以色列军队的下一次空袭就不会失手。这意思是啥？以后还会炸啊，谁惯着哈马斯我就炸谁。现在包括埃及等中东国家啊，已经向美国政府提出要求了，因为以后哈马斯领导人他还得继续谈判啊，有可能会到埃及，那还有可能会继续在卡塔尔等国家跟美国和以色列代表进行谈判。所以啊，他们希望美国政府能跟以色列说一声，以色列不能对他们国家采取类似空袭卡塔尔这样的行动，也不能暗杀他们国内停留的哈马斯人员。你看这事儿如果放以前，那些中东国家可能觉得啊，以美国的影响力，以色列肯定能答应。但是现在这些国家必须得多问几句，你美国政府你能保证吗？啊，你美国政府就算保证了有用吗？真的，那第一个问题是灵魂拷问了，美国政府会保证吗？啊，咱们看一看这次空袭之后美国政府的态度。国务卿卢比奥说了，我们对以色列的做法感到不高兴啊。总统特朗普也不高兴，不高兴是什么？不高兴的可不是以色列军队空袭卡塔尔这事儿，不高兴是以色列政府没提前告诉他啊，对吧？我刚才也说了，卢比奥啊装相了，这么重要的空袭行动，而且空袭的是美国的盟友国家，以色列政府能不提前跟美国打招呼吗？所以美国政府这些说法啊，只不过是逢场作戏罢了。咱们退一万步讲，就算美国政府接下来向中东国家保证了以色列不会打你们，这种保证有用吗？特朗普在空袭卡塔尔之后给内塔尼亚胡打过电话了，管用吗？对吧？内塔尼亚胡照样说了，以后哪个国家啊，中东国家接纳哈马斯成员，以色列就去炸。而且啊，咱们再把以色列空袭卡塔尔这事情往前推，我刚才也说了，内塔尼亚胡在发动空袭之前给特朗普打电话了，时间剩的不多，但是足够特朗普阻止内塔尼亚胡发动空袭了，那时间是来得及的，对吧？但是美国政府他没这么做呀，他没有啊，对吧？特朗普向内塔尼亚胡提出停止空袭的要求了吗？也没有啊。当时美国是放任以色列对卡塔尔发动了空袭，这不就是睁眼闭眼吗？啊，连个批评谴责都没有。这几十年里面啊，美国给中东地区的阿拉伯国家说的各种保证还少吗？对吧？什么沙特呀、卡塔尔啊、阿联酋啊、埃及这些国家购买的美国武器装备还少吗？那少算都几千亿美元、上万亿美元了，买这么多武器换来啥了？换来美国的安全保证了吗？所以都到这个时候了啊！如果阿拉伯国家还相信什么美国政府的保证，那美国会提供什么保护？那真是太傻了！真的，这些中东国家啊，长点心吧！来，朋友们，帮我把赞上一上啊！咱们总有人说我不是直播，我这全是直播，我都没有录播，我不回答你问题，我跟你唠嗑呢，我这讲内容呢，还跟你唠嗑呢，真有意思！来，朋友们，帮我把赞上一上啊！咱们接下来要说一说台湾啊，台湾那点破事儿。哎，不过在这之前啊，咱们给大家更新一条消息啊，就是中国海警依法对菲律宾的侵犯船只进行管制了。啊，我们都知道啊，9月16号，菲律宾那边突然嘚瑟了，菲律宾组织了10余艘公务船，不顾中方一再劝阻和警告，执意非法侵闯中国黄岩岛领海。啊，那咱们中国的海警是依法对菲律宾的船只实施了管制，并予以驱离了。啊，期间啊，菲律宾的3014号公务船危险机动，
故意冲撞咱们中方正常执法的海警船，危及中方船只和咱们人员的安全啊！咱们中国海警是依法采取了管控措施，现场的操作是非常的规范、正当合法的啊！现在这个视频都已经发出来了，就是咱们中国海警那个视频都已经发出来了啊！整个的过程非常的规范而且合法，就是说你菲律宾你是想碰瓷儿啊，你想去告状没有门儿，对吧？咱说黄岩岛是咱们中国固有领土，菲方的行为是严重侵犯了咱们中方的主权，严重违反了中国法律和国际法的相关规定啊！咱们也是正告菲方立即停止侵权行径。中国海警也将依法在黄岩岛海域开展维权执法活动，坚决维护国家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对，大家有时间啊，等我看完我直播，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个视频，现在咱们都已经公布出来了啊！咱们这边啊，为啥公布整个过程啊？就是告诉菲律宾，咱们整个过程，咱们整个的执法过程都是合规合法的，你想碰瓷儿碰不着，对不对？咱们说完菲律宾这个飞猴子之外啊，咱们再来说一说啊，咱们中国台湾省啊，咱台湾省那点破事儿。为啥说破事儿呢？啊，真的我不得不骂一骂赖清德了啊！就是个赖清德，他就是个癞蛤蟆啊，他不咬人，他膈应人，对吧？你看啊，他搞真正的态度吧，他又不搞，他又不敢啊！你不管他吧，他隔三差五他整点事儿恶心你，跟菲律宾他们都一伙的。就跟你说，对付这种人啊，我觉得就跟对付癞蛤蟆一样，就给他一脚就完事儿了。台独当局最近正在张罗一件大事儿，要出版全新的所谓台湾全民安全指引啊，近期就会发放到台湾岛内2300万民众的手里，人手一本。嘿，朋友们，这个手册内容有意思了啊！所谓的台湾全民安全指引，其实就是台独当局他担心，一旦解放军真有一天武力攻台的话，台湾岛内民众反应不过来啊，所以提前给他们印了一份这个避险手册啊，等于避险手册吧。这个新版的手册啊，主要是2个特点。第一个，在手册一开始最显眼的位置强调了，一旦台湾岛遭到所谓的军事入侵之后，任何关于台湾当局已经投降或者战败的言论全都是虚假的。朋友们啊，民进党特意把这句话放在一个最重要的位置，这就告诉全台湾人，台军绝对不会投降啊！说他那意思，大伙儿到时候不要听信大陆的宣传，所以啊，说你这老百姓就闷头支援台军跟解放军啊，这个坚持就行了。但是一说到台军我就笑了，真的朋友们，那台军都什么货色呀？这帮人能打仗吗？那之前他们搞那个军演超过32度，那就不出操了，对吧？那就不出来了啊！然后那个用地铁运导弹啊，就这种军人也有战斗力。你到时候解放军一登陆，我估计当场就吓趴下了。所以啊，这次民进党表面是要改所谓台湾民众安全手册的内容，实际上就是完全不顾台湾老百姓的安全。说白了，就是想把台湾老百姓捆进民进党拒绝统一的战车上，让他们给民进党陪葬。而且啊，民进党这么干还有另一个方面的目的，就是给赖清德争取时间，在关键时刻逃离台湾。你看啊，台湾老百姓如果抵抗的越激烈，越能牵扯解放军的精力，那这样赖清德那一会儿就有时间坐上美国的黑鹰直升机离开台湾岛，跑到什么日本冲绳那个美军基地里躲着了。其实啊，赖清德他有个逃跑路线，早就被媒体给曝光了。只要解放军一登陆，赖清德立刻坐上黑鹰直升机离开台湾岛，然后跑日本冲绳那个美军基地。而且在台军每年的汉光军演里面，保护赖清德逃跑，那都是一个很重要的演习项目。哎，朋友们，你说逗不逗？那民进党啊，对于保护台湾老百姓的安全就根本不当回事儿啊！人家军演啊，练习啥？练习保护赖清德怎么逃跑，谁管老百姓啊？民进党真正在意的核心问题只有一个，就是怎么用最快的速度把这些民进党的高层政客第一时间送日本那边去。第二个方面啊，这次民进党的手册呢有一个改进的地方，就是把咱们解放军的陆海空和火箭军各个军种的军服给运手册上了，就生怕到时候台湾岛内老百姓认错。同时啊，手册里面还公布了解放军进攻台湾岛时候会采取的一些手段啊，比如说解放军可能会切断台湾岛附近的海底电缆，或者直接炸毁台湾岛内的发电站，造成整个台湾岛断网断电。
但是啊，民进党这个手册里始终不敢提俩字儿，封岛。哎，朋友们，这是不是有意思了？既然能断你台湾岛的电缆，断你台湾岛的网络，炸你能源系统，那么封锁台湾岛还是什么难事吗？更何况咱解放军之前对台湾岛每一次军事演习，封锁作战一直都是最重要的一个演习科目啊。这台湾当局方面啊非常清楚，对吧？只不过民进党一直不敢对台湾老百姓说罢了。因为赖清德这帮人啊很清楚，如果台湾民众知道了，一旦双方开火的话，那整个台湾岛被封锁，那台湾老百姓对民进党的信心大幅下降。而且还有一点啊，咱们如果封锁台湾岛了，你赖清德还能跑得了吗？啊，你还坐什么黑鹰直升机，你还跑日本冲绳去？哎呦，真的很明显啊，本质上民进党搞这么多事情，既是做给台湾老百姓看的，也是做给美国政府看的。因为赖清德最近在台湾岛内的支持率一降再降，只剩 30% 了，那民进党的日子不好过。台湾民众党的前主席柯文哲不已经出狱了吗？啊，现在台湾岛内很多年轻人就认同柯文哲，打算跟国民党联手把赖清德赶下来。而且国民党那边啊，之前守住了所有民意代表席位，所以现在台湾当局所谓立法机构里面啊，国民党还是第一大党，这就让赖清德脑袋疼啊。现在台湾岛内给赖清德取了个外号，叫啥？叫莱尔校长。啥叫莱尔校长？因为莱尔跟英语那个说谎者 liar 发音一样，意思就是骂赖清德，说上台之后你正事不干，你每天在那儿骗人，骗台湾老百姓，你就是说谎嘛。在这种情况下啊，赖清德为了保住自己的位置，他就要推高两岸的紧张局势，只有这样他才能继续哄骗台湾老百姓支持他。而且赖清德用这种方式啊，也是为了让美国能继续加大对台独势力的投入，让特朗普对保护台湾这事儿啊，最好能做出一个明确的承诺。但是朋友们，话又说回来啊，从特朗普最近的处境看啊，赖清德这个想法恐怕只是空中楼阁了。你看欧洲和中东那么多事儿，已经够特朗普操心的了啊！现在特朗普哪有闲心管一个癞蛤蟆的死活呀，对吧？不一脚踩你就不错了，除非两岸真发生擦枪走火的事件，否则啊，我劝特朗普最好还是继续装糊涂啊，那个别再赖清德装糊涂，别在台湾问题上胡言胡语了。有人要问了，说赖清德会不会铤而走险，破罐子破摔呀？我觉得他不敢啊，而且就算他脑袋抽风了，打算破罐子破摔，那还没等赖清德摔罐子呢，咱们解放军就把他给拿下了。大家说我说的对不对？对不对，朋友们？那接下来啊，咱们再聊一聊这个俄乌的最新消息啊。前段时间呢，俄罗斯军队不是每天派出了700-800架无人机攻击乌克兰吗？把乌克兰炸够呛。最近乌克兰可能是缓过来了啊，开始用无人机反击俄罗斯了。其实最近几年乌克兰一直利用无人机打击俄罗斯的地面部队，甚至利用无人机对俄罗斯的纵深地区进行打击。你看今年6月，乌克兰就用无人机偷袭了俄罗斯好几个军用机场，炸坏了好几架轰炸机。昨天乌克兰在1天之内派出了360架无人机，打击了俄罗斯最大的一座炼油厂。其实俄罗斯那边早就有防备了啊，就知道乌克兰会搞偷袭，所以绝大多数的无人机被打下来。但是咱们说360架无人机也很多了，就算俄罗斯他也没办法全部防御，所以还是有少数无人机爆炸了，造成炼油厂发生了短暂的起火。几个小时之后呢，俄罗斯方面宣布炼油厂恢复正常运营。其实乌克兰现在只要缓过来了，就会对俄罗斯的港口什么炼油设施什么输油管道进行无人机打击，目的就是打击俄罗斯的石油生产和销售能力。因为你看，我们知道现在俄乌前线打仗，每一天都离不开汽油、柴油这些东西，所以乌克兰的打击对俄罗斯的影响还是挺大的。那俄罗斯有些地方连老百姓都得加油排队了俄罗斯本来是一个石油出口国，如果俄罗斯的石油出口受到影响，对俄罗斯的经济发展影响还是挺大。那俄罗斯那边现在也是见招拆招。俄罗斯发现乌克兰就老是拿这个无人机打我炼油厂那我怎么对付？有办法。你看俄罗斯无人机飞手在哪儿培训的，我直接给他来个一锅端，我把老窝给他炸了不就完了吗？所以就在俄罗斯炼油厂被袭击的同一天，俄罗斯出动了几百架无人机和精确制导导弹，袭击了乌克兰的一个飞行员培训中心。当时基地里面一堆人在那儿开会，研究怎么用无人机去炸俄罗斯，结果俄罗斯这边一顿导弹加上无人机从天而降，造成了不小的人员伤亡咱说打仗就是花钱，对吧？俄罗斯跟乌克兰打了这么多年，俄罗斯还能挺得住，但是乌克兰够呛。
乌克兰2026年的军事预算出来了。乌克兰国防部长在欧洲的一场会议上说了，2026年乌克兰至少需要1200亿美元的军费。现在呢，乌克兰每年财政收入也就500-600亿美元，那还差一半呢，对吧？你这么大的军费缺口怎么解决呀？那美国肯定不能出这个钱，而特朗普早就想跑了，他不想再继续投钱了，所以这笔钱只能跟欧洲去要啊。有句话说得好，大炮一响，黄金万两。那战争烧的是啥？就是钱。乌克兰经过这么多年战争，那国家都已经打废了，正常的生产生活啊都停不下来，都停下来了。但是你前方部队每天要钱，咋办呢？俄罗斯可以靠卖石油天然气、卖武器赚钱，乌克兰不行。乌克兰的石油现在已经是美国的了，你自己不能随便卖了。乌克兰现在啊就靠到处借钱过日子。问题是你这么一直借钱能持续多久啊？其实如果只是经济上的消耗也就罢了，现在乌克兰已经变成夹心饼干了。因为前2天啊，俄罗斯的无人机飞入波兰领空啊，后来又飞入了罗马尼亚领空，北约坐不住了。波兰签了一份协定，允许北约在波兰驻军，所以现在啊，乌克兰的局势更危险了。因为乌克兰的地理位置太关键了，就是乌克兰西边是北约，东边就是俄罗斯，那乌克兰成了俄罗斯和北约新的一场冷战的前线了。而且这场冷战呢，说不定可能变成热战啊，这俄乌战争可能会升级呀，升级成俄北，对吧？俄罗斯和北约的。那现在特朗普对俄罗斯和乌克兰的耐心越来越少。特朗普说了，俄罗斯如果还不谈判的话，美国又要进行制裁了。关键是现在俄罗斯根本就不怕你美国制裁啊，那边泽连斯基也不配合，现在还用无人机轰炸俄罗斯能源基地。那我之前说了，俄乌冲突今年底肯定停不下来，对吧？就算之前特朗普跟普京在拉斯加见面了，我还是这么说。因为我当时就觉得美俄总统就算见面了没有用，现在一看我猜对的可能性越来越高了，对吧？大家记得吧？当然咱该说不说哈，俄罗斯军队打仗确实够狠，但是基本的人性还是有的。今天我看到有一条视频在网络上流传，是一名俄罗斯无人机飞手发出来的视频啊。当时这个无人机飞手正在追杀一名落单的乌军士兵，然后无人机投下了第一枚炸弹，在乌军士兵身边就爆炸了。然后爆炸这个气浪啊，就等于把这个乌军士兵给炸翻了，把他头盔震掉了。这个时候，俄军无人机飞手突然发现，这个乌克兰士兵长头发，一头长发，这头盔掉了，头发就散下来了，原来是一名女兵。然后这个时候啊，这位无人机飞手停止行动了，就等于第2枚炸弹没有投下去，等于是他给了这名女兵一条活路啊，女兵就跑回自己阵地了。真的看完这个视频心里也不太舒服，对吧？乌克兰现在那都沦落到女人去前线打仗了。这一次他很幸运没被炸死，以后呢？你说那下一次还能这么幸运吗？对吧？咱们说呢，无人机的飞手长着眼睛呢，可以刀下留人。那如果以后重型航空炸弹或者温压弹轰炸怎么办？那重型武器不长眼睛啊，对吧？那咱们只能祝福这乌克兰这些女兵好运了。所以刚才我说了，乌克兰现在就是狮子大开口，对吧？这一大嘴一张1200亿美元。英国媒体报道了，说乌克兰国防部长对媒体说如果俄乌冲突继续下去，到2026年乌克兰至少需要1200亿美元来维持战争。那乌克兰国防部长都说了，说这笔钱非常重要，乌克兰需要生产更多的武器装备和无人机，还要维持住现有的前线，并且保护乌克兰领空，抵御俄罗斯军队的入侵。那乌克兰到底需要多少钱打仗？有人算过一笔账啊，乌克兰最高拉达的预算委员会做过统计，说2024年的时候，乌克兰军队每天消耗 1.4 亿美元，每天啊，结果到了2025年，乌克兰军队每天战争消耗提高到了 1.72 亿美元，就等于钱越花越多。到了2026年啊，就明年这个数字又准备增加多少呢？咱们就按照乌克兰国防部长说的数字来算一下，1200亿美元平均到一年365天，平均每天战争消耗 3.3 亿美元啊！大家觉得这个数字是不是有问题啊？2024年每天 1.4 亿，2025年 1.7 亿，怎么到2026年就变 3.3 亿了？就直接翻倍了。那乌克兰国防部长报这个数字是不是有水分呢？那是不是这里面被乌克兰高层得拿走一部分自己花了呀？你说现在乌克兰哪还有这么多钱啊？该卖的卖差不多了，再打下去啊，只能去找欧洲乞讨了。美国肯定是不掏这个钱，那最后就只能是欧洲人凑份子呗，对吧？但问题是
我说过好几次了，欧洲人现在手里没钱啊。你看前2天法国那边就因为福利降低都开始闹乱子了，几十万法国人上街游行示威，法国的财政濒临破产了，马克龙也不能凭空变出钱呐。欧洲明年如果再掏1200亿，那估计欧洲国家老百姓就先不干了可能有人说了，那欧洲掏不出钱，美国又不管，乌克兰可以使用欧盟扣押的俄罗斯海外资产。你还别说，这是个办法但是这个办法没那么好用。欧盟国家现在扣押的俄罗斯海外资产大概是3000亿美元，剩下的主要是美国那边扣押的欧洲国家到现在其实都不敢用这笔钱。2024年的时候，欧盟曾经动用过一笔利息，还不是本金，大概是100亿美元左右吧，拿去支援乌克兰了。那为啥欧洲不都用了？因为俄罗斯现在也扣押了西方国家在俄罗斯的3000亿美元投资，就这种扣押说实话它是相互的，对吧？俄罗斯的利息欧盟敢动，但是本金欧盟可绝对不敢动因为俄罗斯的钱在欧盟手里，欧盟的钱它也在俄罗斯手里咱数一数，什么宝马、奔驰、肯德基、麦当劳、可口可乐、百事可乐，那么多西方企业在俄罗斯投资都被俄罗斯扣着呢他要是敢动俄罗斯的命根子，俄罗斯回头没收你投资，那欧盟国家在俄罗斯的投资比3000亿美元可多呀。所以你算账的话，那欧盟还是吃亏的。你再说了就看乌克兰这么狮子大开口的架势，3000亿美元它也不够他用打2年用完了，对吧？俄乌冲突再打2年，那欧洲不就被拖垮了吗？所以朋友们咱们就端个板凳咱们就天天泡点小茶水咱们就是那个吃点小零食咱们这个过节这热闹闹的，咱们就看咱们就看欧洲人怎么给乌克兰拿钱，或者他拿不拿这笔钱。来朋友们咱们接下来再跟大家讲一讲刚才我说到波兰，对吧？现在我们说俄乌这个乌克兰已经被夹在俄罗斯和北约中间了那最近的北约多个国家就做出了一个决定，说打算向波兰派一批战斗机回应俄罗斯的无人机入侵行为，对吧？你看北约既然说是那个你俄罗斯这无人机都已经到波兰上空了，那北约总得干点什么，你不然的话他对盟友也没法交代，对吧？你看俄罗斯这个无人机大批量进入波兰领空，波兰已经叫嚣着要启动北约共同防御协定了。虽然北约第一时间对波兰说有可能是俄罗斯的意外操作，不是俄罗斯军队故意入侵的，但是北约这么软弱它也不行那你说到时候不被全世界笑话吗？所以北约就必须做点什么，这是一个态度问题。而且现在朋友们我们为什么要关注波兰这个局势，就是现在丹麦、德国还有法国已经准备向波兰派遣第一批战斗机了你看丹麦还挺积极，那边美国还惦记格陵兰岛呢，结果现在格陵兰岛宁可先不管了。对付俄罗斯他挺积极，可能有人问了这3个国家一共派了多少战斗机说到这儿我就笑了，咱数一数丹麦派了2架F-16，法国呢3架阵风，德国准备派4架台风战斗机。朋友们，3国家加一块派了9架战斗机，我就问了，这9架跟战斗机你够干啥的然后法国又把他那个阵风战斗机拿出来了，你们法国阵风跟咱们中国歼10C 战斗机都打不过，你派俄罗斯你不是等着挨打吗？但是朋友们大家发现没有英国这个欧洲搅屎棍他现在不是欧盟国家了，但他还在欧洲但是他就说他是一个搅屎棍了，这次连1架战斗机都没派遣，英国口头上承诺支持北约的行动。所以朋友们看明白了吧英国人真奸呐嘴上说2句就得了。你让英国真动手打俄罗斯，英国他有这个胆吗？根本没有。所以朋友们现在波兰的局势非常紧张，很有可能这俄乌冲突又扩大了，升级了。9月14号波兰政府又发布了一份新的公告，欢迎北约国家在波兰领土驻军。波兰军方宣布呢，将向波兰和白俄罗斯边境派遣4万兵力，加上原有的驻军。你看现在波兰在跟白俄罗斯之间的边境地区已经囤积了波兰1/3的兵力了。所以朋友们看波兰的危机感非常强，就他们非常害怕，他们就特别害怕2战之前那个德国跟苏联瓜分波兰的一幕重演。其实对于俄罗斯无人机进入波兰领空这事儿我看国外媒体有不少猜测有一部分军事专家觉得说，这次入侵事件很有可能是乌克兰方面
自导自演的，因为乌克兰军队一直在搜集战场上那些没爆炸的俄罗斯无人机，包括一些可以再次使用的零件。啥意思？就是乌克兰军队可以很轻松的仿造一批俄罗斯产的无人机。只要是乌克兰手里有一大批仿造的俄罗斯无人机，那他们是不是想袭击哪儿就袭击哪儿啊？今天我飞到波兰，明天飞到匈牙利，甚至可能飞到德国去，到时候乌克兰可以把所有的黑锅扣到俄罗斯脑袋上。你这么一弄，泽连斯基就可以把北约的军事力量强行拖下水了啊！大家别觉得我脑洞大开啊，真的这种可能性非常高，对不对，朋友们？你们同不同意？那俄罗斯啊，真是得防着点儿，是不是，朋友们？我分析这个很有可能啊，因为你看俄罗斯和白俄罗斯在欧洲大门口举行联合军演啊，俄军发射了可携带核弹头的高超音速导弹，并且派出了超音速轰炸机实施地面打击。同时呢，俄罗斯无人机疑似进入波兰和罗马尼亚领空，引发了两国的紧急反应。波兰战机升空，罗马尼亚召见俄罗斯大使。俄军地面战线持续推进，控制顿涅茨克方向要点，威胁直逼基辅。那外界认为啊，普京可能是故意试探北约底线，给欧洲国家施加压力啊，把北约逼到墙角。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俄乌战场上普京这次又把动作升级了啊，他不仅在欧洲大门口拉上白俄罗斯搞联合军演啊，还直接亮出了核武肌肉。朋友们，这枚导弹那不是普通货色啊，普京早在2019年就讲过，速度飙到9倍音速，射程超过1000公里。更狠的是能搭载核弹头啊，说白了就是把核红线直接画在北约家门口。与此同时呢，是吧？这无人机也没闲着，对吧？据传是飞到波兰啊，又进罗马尼亚了啊，咱也不知道说这个无人机到底是俄罗斯的，还是说刚才我分析的可能是乌克兰自导自演的。那不管是谁的，这波兰是下够呛啊，立刻升空战机，罗马尼亚直接召见俄罗斯大使了啊，因为啥？一次19架无人机飞过去啊，对吧？那如果是俄罗斯的，那普京就是要越过乌克兰，直接面对北约。那军事上叫火力搜索，其实是探路啊，就是看你北约怎么反应。你别躲在后面玩代理人那一套，对吧？你是爷们儿，你就面对面磕一下啊。咱说啊，如果说是俄罗斯的无人机的话，那它就是这个目的。那地面上其实我们说俄军动作更明显，他们已经控制了顿涅茨克方向的重要据点，这个地方是通往第聂伯河的关键口子，一旦俄军站稳了脚跟，就能直扑基辅了。其实军事里有句话叫兵力未到，火力先到，所以现在俄军的火力已经压到基辅头上了。普京的算盘很清楚啊，如果北约只敢嘴上嚷嚷，那他就继续推进，但是如果北约派部队甚至技术人员进乌克兰，那他就有理由说北约参战了，到时候就可以毫不客气了，对吧？这不是虚张声势，而是真实战略考量。更让人注意的是，俄方还展示了新的地面无人作战平台啊，这玩意儿能背弹药、扛重武器，能替人干送弹药这种危险的活，一个人一次多背几箱弹药，机器一次能送2-3箱，战场上火力就不能断线。其实对俄军来说这大大减少了伤亡，还能提高持续的作战能力。普京这次就是把话挑明了，对吗？要么欧洲认怂别插手，要么准备和俄罗斯正面对撞。所以我分析北约现在就是骑虎难下，你帮乌克兰吧，可能把自己拖下水；不帮吧，等于眼睁睁看着俄军步步推进。北约天天喊说自己要派自愿部队去乌克兰，去非北约名义，可是问题来了，连这种小小的压力测试你都受不了，那真正开战以后你们怎么接招啊？对吧？说起这波操作，得从今年6月1号的蜘蛛网行动开始说。以前俄罗斯的无人机每天就300架左右，但是自从乌克兰搞了这出蜘蛛网，直接把无人机用货柜车运到俄罗斯境内轰炸连这个战略轰炸机和一堆军事设施都被波及了。你说那俄方能忍吗？忍得了吗？那接下来无人机数量蹭蹭往上涨，最高一个晚上800多，而且不只是无人机还有弹道导弹。更刺激的是，这些无人机开始飞进北约国家的空域先是波兰，现在是罗马尼亚你以为北约立刻开炮吗？不，他们只是干瞪眼。原因很简单大炮打小鸟，你用 F-16去打便宜的无人机，这成本太离谱了。所以现在北约只能干看着其实泽连斯基挺开心，对吧？现在这个局面就是拖住北约来帮他打仗了。所以我刚才分析，很有可能是乌克兰导演的呀，
对吧？乌克兰已经不用 F-16打无人机了，太浪费了。现在他们用啥？教练机啊，散弹枪，甚至步枪干掉这些小无人机，就战术一变，成本大幅下降。北约没有从乌克兰战争吸取教训，东翼漏洞巨大，俄罗斯的无人机已经到家门口了。与此同时，俄罗斯和白俄罗斯还搞极音速导弹实弹射击。北约表示启动东方哨兵监控，但是前线仍是无人机互轰，炮火不断。乌克兰夜袭俄罗斯炼油厂，俄方直接炸掉无人机操作员训练中心。我们说战争确实很残酷，你看14号这一天就有1330名乌军阵亡，停战希望几乎是没有的。然后我们说特朗普他也是干着急，但是他能做的干啥呀？就喊喊关税呀，呼吁中国和印度别买俄罗斯能源了，让欧洲别从印度买俄罗斯能源了，也就这点出息了。他根本管不住局势，对吧？然后北约成员国也没几个敢动真格了。那再说一说委内瑞拉，美国呢派出了4500美军舰艇在附近晃悠，还说是扫毒，但是人家马杜罗不慌，他摆出了800万民兵的架势，和中国合作开采石油，使用人民币结算。咱们中国派出了电侦船在这个外海收集证据、收集数据，美军被迫调航线，也是搞得心慌慌。所以这场较量其实双方都在摆姿态，谁撑不住谁就撤。说白了，美国在全球的老大，威风不如从前了。北约东翼漏洞大开，俄罗斯无人机天天来敲门，俄罗斯心理战、物理战两手抓。美军呢想收拾南美，搞委内瑞拉，也只能长期骚扰，根本不可能直接登陆开战。那咱们中国在维持新秩序，经济利益和数据收集全拿下，美国在中南美洲的霸权越来越尴尬，干啥都像作秀，对吧？你像最近卡塔尔斥资上千亿美元采购的美制防空雷达系统，在以色列发动袭击时竟然瞬间黑屏，完全失灵了。所以外界都怀疑美制武器暗藏后门。啥意思啊？就是一旦华盛顿那边不爽了，盟友武器我能远程给你关机，这就是后门。所以这事儿就让阿拉伯国家都震怒眼下就是靠召开那个阿拉伯峰会，恐怕这个峰会要成为一次反美大合唱了。与此同时呢，中国武器正凭借实战表现逐渐赢得中东市场的青睐。朋友们，现在伊朗已经提出了4000亿美元大单来换取中国装备，而且你像沙特、卡塔尔这种土豪国家有钱是吧？他也在观望，是否该把自己的命交到中国手里，而不是被美国拿捏。你看给美国花了那么多钱，买了那么多的装备到关键时刻不好使掉链子，你说换谁受得了对吧？美国这次让所有盟友大失所望。卡塔尔花那么多的钱买来的防空雷达，在以色列轰炸的时候居然像家里那个旧电脑一样一键黑屏。所以就一看这样，中东各国立马明白了原来你美国那个武器根本不是用来保护盟友的，这啥呀？装了后门的狗链子美国想什么时候拴死你就什么时候拴死你。因为卡塔尔当时买的不是小玩意儿，那花了上千亿美元装了全套顶尖防空雷达结果关键时刻呢被关机了，任由以色列 F-16战机和那个导弹飞过来就直接炸它了。所以这一幕把中东国家吓坏了我跟你说，美制武器不止贵，还随时可能变废铁，你说这盟友还怎么当？特朗普嘴上假装谴责以色列，转头派国务卿卢比奥去给以色列撑腰去了那内塔尼亚胡带着卢比奥还上那个耶路撒冷哭墙去了。这一下阿拉伯国家彻底怒了9月15号阿拉伯国家在卡塔尔开峰会，表面一成声援卡塔尔，谴责以色列，实际大家心里想的更直接，是不是该把这个枪炮订单不跟美国买了，该转向中国了？因为有个事实摆在眼前的，中国军火这几年在中东的战绩相当的硬气伊朗早就放弃幻想了，直接甩出了4000亿美元大单，准备用石油换红旗9B、霹雳15这些顶级装备。根据中东媒体爆料中国已经交付了部分红旗9B 导弹。沙特更直接，买了中国天穹反无人机系统，在实战中打出了21发21中的战绩，这简直让人目瞪口呆虽然咱说沙漠高温下有点小瑕疵，但整体效果秒杀美制那些垃圾货。
那相比之下，你看美国武器这关键时刻掉链子，是不是挺丢人啊？雷达你说断就断，导弹说废就废，盟友花的钱是啥呀？大冤种啊，打水漂啊。更让人气愤的是啊，这不是偶然，这是美国故意留下的一个黑窗后门。就换句话说，就只要是华盛顿想你国家防空系统1秒钟之内变成摆设，我后门就给你关了。你以为你自己是主权国家，对不起，在美国眼里你就是个看门狗。现实是这些阿拉伯这些土豪啊就忍不下去了，你像卡塔尔啊、沙特呀、巴林呐、阿联酋这些国家，那都是有钱的主权国，那不是美国的殖民地啊，这都被人关雷达了。他们要是还不跟咱们中国下单，那真的啊不是傻子就是怂包。你抱着几百亿美元的电子废物你就毁灭吧，对不对朋友们？觉得对，打得对。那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哈，未来中东很可能会出现双系统。啥意思啊？就是一套美制武器摆着装门面啊，搞关系，另一套中国装备才是真正能打仗的底气。你比如说中国的红旗9对标爱国者3，红旗19对标萨德，加上中国的歼系列战机和054B 护卫舰，完全能撑起一个完整的防御体系。你看从地缘政治角度看，美国和以色列这次虽然短期打击了哈马斯，但是战略上犯了大错呀。他们等于是亲手把阿拉伯盟友推向咱们中国了，咱们照单全收，对吧？你看伊朗本来就和美国撕破脸了，现在倒好了啊，卡塔尔、沙特、阿联酋这些原本买美国货的金主也都慌乱到开始怀疑人生了。所以这叫啥？朋友们，美式军火信誉崩塌。一旦市场转向，咱们中国的军工不光能拿下大单，还能顺便把美国在中东的影响力一点一点的吃掉啊！这里插一句哈，大家说正经的主权国家能让另一个主权国家在自己土地上设置军事基地吗？啊，你说这跟战败投降没啥两样吧？你像卡塔尔呢，基本就是美国的军事殖民区。之前啊，求美国保护策略就是个错误，所以这次也算是给卡塔尔来了一个醒悟的机会啊，有一个发展自己战力的好借口。如果还不改变，中东这帮资源型国家早晚被美国给薅秃，就没有利用价值了。美国会把这帮国家甩给以色列鞭尸啊。其实说到中国武器啊，谁最有感触呢？巴基斯坦啊，真是看到歼 35A 隐形战斗机那眼睛都亮了。目前看到消息啊，是巴基斯坦方面将采购40架歼 35A 隐形战斗机，首批30架预计2026年初到位。也有消息称飞行员已经在咱们中国啊培训了，首批战机数月内到货。那巴基斯坦空军呢，将其命名为 J35A 毛隼啊。巴基斯坦国防部呢可能是处于压力啊，曾经否认采购了歼35的计划啊，说媒体报道是不实的猜测啊，说当前重点是升级歼10机队及配套系统。但是啊，朋友们，现在这个消息已经放出来了啊，咱们都说消息放出来它就不是空穴来风。印度在印巴空战中被歼10C 打得那么惨，那印度肯定要升级武器找回面子，所以巴基斯坦现在啊也必须得着急它升级武器。为啥？应对印度再次进犯啊。所以呢，现在来看歼35就是最好的选择啊。根据最新消息啊，伊朗那边也想开了，正在积极的和中国洽谈购买战机，目标直指歼10C，计划引进达40架甚至更多。那咱们当然表示了愿意向友好国家提供歼10，而伊朗方面呢也确认正进行谈判，同时考虑配套中国霹雳15远程空对空导弹以及先进有源相控阵雷达系统。所以这一系列动作啊，显然让美国和以色列高度紧张了，并且呼吁切断与伊朗的资金与能源支持啊。有专家就认为了，如果伊朗成功的引进这套系统，将大幅改变中东空中力量平衡，但是仍面临训练部署和空中预警等实际问题啊。所以朋友们，你看今年啊以伊冲突6月份的时候，伊朗真是把弱字就写脸上了，而且是大写加粗的弱呀啊！家里那些战机呢全是上世纪老古董，美制的那些 F 各种是吧，俄罗斯那个米格29，那有的停在机场里啊，它锈的都快散架了。你别说上天跟以色列干仗了，那启动引擎你都得靠运气。以色列的 F35、F16想来就来，想炸哪个目标炸哪个
啊，什么核设施、军事基地，甚至科学家住处都给你炸了。伊朗最开始连个像样的拦截都做不出来啊，后来有数据就曝光了，说伊朗啊防空拦截率连40%都不到。你说这跟没设防有啥区别？以色列飞机就跟逛自家后花园似的啊，炸完了人拍拍屁股走了，伊朗干瞪眼。更要命的是，伊朗60%的高浓缩铀构造10枚核弹的东西啊，居然找不着了。国际原子能机构之前天天去检查，现在只能摊手说不知道在哪儿啊。伊朗倒挺淡定，人家说早就转移了啊，咱也不知道说伊朗是真转移了还是有什么别的幺蛾子。因为伊朗也不傻啊，他知道再这么被动挨炸迟早完蛋，他想靠自己造，但没那个技术，那你能跟美国谈吗？那肯定是有病，对吧？你想跟欧洲买啊，欧洲呢还怕美国制裁，那躲都来不及。所以一开始伊朗还指望俄罗斯啊，结果普京说实话那时候态度挺模糊，之前说好的卖苏35 2022年就定了，但是2023年交货，结果呢现在都2025年了才交了4架啊，因为这个俄乌冲突也绑着俄罗斯呢，对吧？你要知道伊朗啊定了多少50架，现在才给4架，然后伊朗急需的 S400 防空系统差不多能打400公里，船能侦测到 F35啊，普京呢直接说不卖，他得罪以色列啊。说实话，俄罗斯就想给啊，也给不了伊朗想要的装备，对吧？俄乌冲突把军工厂的产能都榨干了，负责造苏35的共青城飞机制造厂现在一半生产线改产苏34战斗轰炸机了，剩下的产能呢还要优先的供应俄罗斯空天军。更要命的是，西方制裁断了俄罗斯的零部件供应，就苏35那个航电系统啊，缺了欧洲的芯片，连雷达显示器都得用民用级的产品凑数了啊！这时候伊朗反应过来了，哎呀妈呀，靠谁都不如靠中国，毕竟中国不搞那些虚头巴脑的，还明确说了愿意给友好国家供应歼10战机。你看这不就是现成的靠山吗？所以伊朗立马凑上来了，说啊急需要换装备，不然下次以色列再炸可能连还手的力气都没了。美国那边一看伊朗要跟中国买武器，我跟你说啊，急完了。伊朗要是有全套装备，那以后怎么炸？美国那个智库跳出来喊了，说必须断了中伊的军事经济链，还得封了中国买伊朗的石油路啊，买伊朗石油的路。美国智库的话啊，咱们听听就行，别太往心里去，就是一帮虚张声势的家伙。虽然中国官方还没有确认这笔交易，但是双方的动作已经很明显了。中国兵器工业集团的工程师去年就频繁出现在德黑兰，伊朗石油部长则突然宣布对华原油出口增加 12%。 最关键的是，中国不像俄罗斯那样提政治条件啊，既不要伊朗在俄乌冲突中选边站，也不干涉伊朗的核问题谈判啊，咱们这种是啥？现金交易，概不赊账，对吧？这种风格正对急需装备又不想被拿捏的伊朗的胃口。那大家可能有个担心，说你看伊朗被美国制裁这么多啊，穷的要命，拿什么买武器啊？别忘了它有油啊，对吧？这次军购有可能就是以资源换装备。咱参考巴基斯坦采购歼10C 的模式，伊朗啊很有可能订购24到36架歼10C 外贸型，总金额差不多是30亿美元。你看这笔钱刚好够伊朗用18个月的石油出口来抵账，咱按当前油价来换算，差不多每月给中国额外输送15万桶原油。据说呢，伊朗坚持要求把伊斯法罕空军基地纳入协议，计划在那里呢建歼10C 的维护中心，就明显是想摆脱对俄罗斯售后的依赖。毕竟啊，之前苏35的零件供应速度啊，能拖到让伊朗都骂娘了啊！伊朗最喜欢歼10C 的这个有源相空阵雷达和霹雳155E空导弹组合，这种雷达呢能同时追踪30个目标并打击其中6个，就比伊朗现有那个 F14那个老旧雷达先进整整2代。连以色列的 F35都忌惮3分啊！而且霹雳155E导弹射程超过150公里，比俄罗斯给的伊朗 R77 导弹远出1倍，刚好能克制以色列战机常用的防区外打击战术。你看有伊朗这个军官私下吐槽了，说这玩意儿要是早来半年，那以色列飞机哪敢上我们领空晃悠那么嚣张啊！中伊能坐下来谈歼10C啊，不是突然凑一块的，其实早几十年就有过不少交集，对吧？你看2005年之前，中国给伊朗不少家伙事儿，什么红旗2啊、红旗7防空导弹，虽然是老款，但是当时帮伊朗撑了不少空防场面，还有雷达技术、快速攻击艇、反舰导弹。那连伊朗后来搞无人机的底子都有咱们中国技术的影子
那时候其实双方互信挺足的。后来呢，2005年国际上开始制裁伊朗，中伊军购才冷下来，没有再签新合同，但是之前的老订单还在执行，一直到2015年才断了档。不过呢，2021年双方签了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又通过上合组织搞联合军演，比如前2年在北印度洋的联合演习，中国军舰和伊朗海军一起练过协同，等于又把关系捡起来了。所以现在谈歼10C 是老熟人续旧约所以不是说凭空冒出来突然间的一个合作。不过现在卖给伊朗先进武器有一个最大的担心就是大家我在直播间跟大家也聊过就是很多人都说伊朗已经被摩萨德渗透成那样了，对吧？已经渗透成筛子了，那摩萨德会不会窃取武器的资料对吧？就以伊朗那个特点摩萨德那肯定能拿到咱们歼10C 的雷达参数，什么电磁频率，你到时候伊朗用咱们整套系统真的在天上打不过美国以色列，咱丢不起那个人，对吧？因为伊朗内部就像一个山头，它根本不是一条心。革命卫队掌握了全国40%的经济，军费大头也在他们手里，可是这些钱全拿去搞导弹无人机了。毕竟革命卫队只认自己的装备，觉得空防是国防军的事儿，跟他们没关系。你反观国防军，他手里没权没钱，那空军老战机都快起不来了，想跟中国谈军购，连签字的实权都没有。而且更离谱的是啥？伊朗有一些教士集团还分赃5大家族把持什么石油基建就把国家搞穷了还不管事儿。之前我记得有记者爆料说，那个伊朗买那个苏35的钱就被挪用了，跟这些人就脱不了关系。你说就这种内斗不停、贪腐不止的德行，就算中国愿意卖歼10C，那最后钱能不能到位，装备能不能顺利列装，都是个问号对吧？你总不能跟一群各怀鬼胎的人做生意。所以现在伊朗买歼10C能不能撑起场面？应该能但是不多，最多的钱就是首先钱是个窟窿，对吧？你本身你那个伊朗，你现在穷成啥样了？ GDP 都跌到多少了？你也不能说啥都靠石油对吧？咱们已经买的够多了，你再多也没用了。那武器后续的维护训练你得也用钱你钱从哪儿来你总不能这个维护和培训都让我们白送吧？其实刚才说的窝里斗的问题不解决，那伊朗啥都白费。你就算买40架歼10C，分分钟被折腾的没法用。飞行员训练3到5年，预警机、雷达这些配套还没影到时候以色列飞机再来炸，你不还是干瞪眼吗？所以伊朗想真的有空防能力，你先把钱凑齐，你把内部你掐明白再说不然说实话都是白搭，对吧？说完伊朗的事儿咱们再来说韩国。朋友们韩国那个 APEC 峰会牵出更大的问题了。因为韩国外交部长近日到北京来拜访咱们的外长了，他主要是干啥来呢？他想邀请咱们领导人参加10月底在韩国举行的 APEC 峰会。咱们中方态度说实话还没定说白了就是看那个中美西班牙会谈能不能有进展。那与此同时美国又在台湾问题上挑事了。一个跟邪教组织似的美国在台协会公开说，台湾法律地位未定，等于公然往台独那边靠。这下子咱们如果还同意和华盛顿领导人见面，就很可能被解读成对台问题退让。所有的事儿又一次因为美国的挑衅终止了你看韩国外长跑到北京，说白了就是来拉咱们去他们10月底参加那个 APEC 峰会。为啥呀？撑场子呗，对吧？然后咱们的外长接见了，但是说实话中方会不会去还得看接下来中美在西班牙谈判能不能谈出一个像样的结果。那现在问题在哪儿呢？不是关税不是什么芬太尼，更不是什么关税冻结，这些都重要，但属于慢慢谈的事儿。真正棘手的是美国居然跳出来一个什么台湾法律地位未定这么个说法。你说这不就是公然挑战中国底线吗？美国这手牌打得特别阴毒以前美国装模作样的说什么不支持台独，现在公开帮台独洗白。美国那个国务院居然正面认同美国在台协会这套说辞，等于在告诉台湾绿营放心，我们美国罩着你们这要不是挑衅这是什么呀？美国还拉上英国、澳大利亚、加拿大的军舰一起穿越台湾海峡，明摆着就是要在福建舰下水之后刷一波存在感。我跟你说，美国这帮小弟跟在那个屁股后面，那真的像看门狗一样叫得欢。你真要打起来，那第一个跑的就是他们，你信不信朋友们？那么问题来了，如果咱们跟美国
啊，中美谈判，台湾问题只剩下各讲各话啊，那咱们会被外界解读为默认美国在台协会的台湾未定论。这种解读，台湾绿营一定会大肆炒作啊！北京要是还坐视不理，那简直就是给台独送大礼包了。所以现在啊，要么特朗普亲口承诺美国不支持台独，不支持两个中国，不支持一中一台，否则中国领导人压根儿没必要跟他见面，对吧？今天美国那边还说呢啊，说那个中日领导可能会周五通话，但是咱们外交部啊没有给出一个明确的答复，对吧？那最多也就是说10月底在 APEC 啊，到韩国去走个过场，礼貌性握个手。更可能的情况是，咱干脆不去啊，咱就直接打脸韩国，对吧？你韩国不也是美国一条狗吗？咱们直接让你的主人美国下不来台。所以美国这一套操作啊，这根本就不讲法律，也不是讲政治，就霸权用惯了，对吧？你看当年美国强的时候，随随便便派2艘航母在台湾南北绕圈子耀武扬威，现在呢，他派动吗？咱们福建舰、山东舰、辽宁舰摆在那儿，美国连派航母的胆子都没有了，于是啊，他就能搞点嘴炮啊，玩些什么法律话术，就把台湾当成癞蛤蟆，不咬人膈应人。日本以前也玩这套啊，记得2008年，日本驻台代表斋藤正树公开说台湾地位未定，结果东京就赶紧出来打圆场，说那个啊是个人意见，不代表政府立场啊，因为他们知道啊，真要扛这口锅，那日本承受不起。对吧？所以我们说美国一直在台湾问题上恶心咱们啊，但也就是言语上逞强，不敢有实际行动。美国用这招就是要撑赖清德，让台湾民进党更大胆。实际上表面啊，他说什么和平解决，实际就是挑拨离间，把台海推到危险边缘。所以就是一句话，美国根本不想和平，美国就是搅局儿，他世界上最大的搅屎棍，对不对，朋友们？绝对打得对，这不是小事啊，是触动根本的政治底线。而这个时间节点，大家看到了，今天咱们东部战区放出来一个音乐视频啊，一个 MV， 歌名老直接了，直接就叫胜利的旗帜插在宝岛上。朋友们啊，你看这歌啊，咱们东部战区发布的啊，歌里提到了拥抱澎湖湾，驻泊基隆港，击水日月潭，俯瞰阿里山，定要把胜利的旗帜插到宝岛上。朋友们，东部战区发的，这意思是不是很清楚啊？台海目标明确，所以朋友们，现在咱们的步骤啊，已经进入到这个精神动员了。咱唱军歌，鼓舞气势，也为未来能一气呵成，完成统一大业，做战前的思想建设，对吧？对台独来说，时日不多了，朋友们，祖国统一打在公屏上。我跟你说啊，都不用多，不用后年。很有可能明年咱们就能见证祖国统一了，对不对？